要做的是一只树燕，或者双色树燕 （tree swallow）。这个反光真的太绝了。这只小可怜是我在检查巢箱的时候发现死在巢里的，然后它爪子上还有 band， 就是脚环，上面有它的编号。是我们之前巢箱里出去的小鸟，然后现在回来，然后死在巢箱里。给大家看一看它的孵卵斑 brood patch， 就是肚子上突突的这一块。鸟妈妈用这块身体的温度来温暖鸟蛋，然后孵蛋。好啦，这样就定好啦。然后他和另外一只邻居，也就是下一期视频的主角一起被钉在了这个板子上，等风干就好了。树燕特别喜欢这样站在巢箱口，超级可爱，喜欢它们，拜拜。